好，继续练习。绝热量好，200公克、100度 C 的热水，要使水的平温零度 C，要加多少的冰块？这里就更啰嗦。为什么叫更啰嗦？因为呢，一个100度 C 的热水要降温，然后零度 C 的冰块要升温，然后呢又是有吸放热。好，刚才弄错了，这里没有更啰嗦，因为它给我的是热水，不是给我水蒸气。如果给我水蒸气，就更啰嗦，就是有水蒸气的温度变化，还有一个凝结的过程，又有一个 M 乘 Q 要出来。那这里显然还好，因为它是热水而已，它并没有这个凝结过程。但是冰块要有融化过程，然后呢，它要你最后温度是零度，所以表示冰块需不需要全融啊？不需要。不需要全融，刚好全融就好了。刚好，如果你更多就是冰块更多嘛，更多不需要啊，那温度也不要上升。好，来，一样，计算想法就是放热等于吸热加散热，怎么算热？H 等于 mh 加 m 乘以 Q。第一个，我假设我需要冰块 S 公克。刚刚好，最少要这么多，它全部融化就可以吸到这个热量，OK，就吸到这个热量，吸到100度 C 降温的热量。所以呢，放热的是100度 C 的水在放热，ms delta T，质量成比热是水比热一，温度变化100降到零，那就等于我这个冰块刚好全融，所以它并没有所谓温度变化的过程，就只有 m 乘 q，x 乘80，然后就算完，答案叫做250公克，250公克。好，这就是例题12。那现在呢，要把200公克60度 C 的水降到零度，一样。要加冰块多少？这跟刚才是一样的。这个冰块不用全融，最少的状况就是刚好全部融化，它就会降到零度了。那这样子要加多少的嘞？计算式跟刚才基本上是相同的。然后谁放热？60度的放热，谁吸热？冰块吸热。这个冰块没有。温度变化的过程纯粹就是融化，那这样子应该是瓦锥嘞，可爱小女生舞宝，这个人也没有在，也没有来，小女生有吗？这个也没有来啊，这是男生，男生，你们班女生快挂了，男生。女生这也不在啊，这伍小姐、黄西的都不在啊。这个男生，苏玉明，这到这为什么没有？因为苏玉明啊，那个每次在演都不会，那个徐佳恩五号，那么拜霹雳五号，霹雳五号起来，霹雳五号起床了，地震哦！起来了。站起来，跟我讲三个字。嗯，起立。一样，放热等于吸热加散热，怎么算热？H 等于 m，h 加 m 乘以 q。60度的放热有温度变化，然后刚刚好就是 S 公克的冰块全融，S 公克冰块全融，它要吸热，就 m 乘以 Q 就好了。所以左边是60度的放热，ms delta T，右边的是那个冰块吸热，没有温度变化过程，就只有 m 乘以 Q，就列式列完，blah blah blah，那答案就150，解决掉，小事一桩。那下一个，下一个就是我们的冰块丢下去，最后25度，问你冰块原来几度？所以显然冰块原来不是零度嘛，对不对？
它有一个，比如说负十度，它要先从负十度C的冰变成零度C的冰，再从零度C的冰变成零度C的水，再从零度C的水变成二十五度C的水。所以这个过程中，我们可爱的冰块吸热有几段？三段，还有三段。那有一段的初温不晓得，是这里问的冰块的初温不晓得，但是要变成零度C的冰，零度C的冰变成零度C的水，零度C的水变成二十五度C的水，然后放热就是那个八十三度的在水在放热。然后它就是温度变化 2mh delta T， 啊，就可以算出来了，啊，来，刚才找了很多帅哥嘛，来重抽一位帅哥，张同学，起立。我啊，负二十一。你说。一样，放热会等于吸热加散热，怎么算热 ？H 等于 2mh delta T 加 m 乘以 Q。然后呢，初温是 T 度，过程有三段。T 度 C 的冰变成零度 C 的冰，零度 C 的冰变成零度 C 的水，零度 C 的水变成二十五度 C 的水，这个叫做吸热。放热就是八十三度 C 的在放热，所以呢。且左边的放热，最上面左边的放热叫做 2mh delta T， 83度变25度 delta T， 83减25，质量160比热一。然后呢，要先从 T 度 C 的冰变成零度 C 的冰 ，2mh delta T， 冰块质量乘冰块比热乘冰块温度变化 ，T 度要变成零度，所以高温减低温，零减 T。这里在算冰块，就要带冰块，要带冰块质量，带冰块比热。它又告诉我 0.55， 然后呢，乘以冰块温度变化。第二段是零度 C 的冰变零度 C 的水 ，m 乘 Q， 80乘80，再来就变成零度 C 的水变成 T 度 C 25度 C 的水，所以 2mh delta T， 好，这样就把式子列完了。后面就认真努力算数学，移来移去，算一算，答案就会变成负二十度 C， 所以我的初温是负二十度 C。这就是我们跟各位介绍有融化热、有气化热的计算题要如何处理。请问有人有问题了吗？没有，很好。请回家写课后练习。